很多事情我们回头去看，好像都是注定好的。就像这位执意师，从小住在庙旁边，冥冥之中似乎就注定他以后是要为神明来服务的。所以即使绕了一大圈，最后还是回到原点。他读书念的是建筑，经营的却是法拍应收账款公司。全盛时期每个月进账百万，不到五年就换了一辆新车。闲来无事，他就在公司的阳台做起了雕刻。忽然想起庙里的神像好像都是用纸糊的，于是就随手拿起了法拍公告的报纸糊起了神像。没想到当公司的生意风光不再，原本做兴趣的纸糊竟然就变成了他的全职工作。而做一尊神像最少要花上一年的时间，师父就说他现在啊欠人家的订单到下辈子都做不完，所以要趁着体力和眼力都还行的时候能做多少算多少。他也不藏私，大方的传授技能，希望有一天纸糊不再是只有宗教色彩，也能够跨越国界，让世界透过这项传统艺术认识台湾。这是齐天大圣孙悟空，而这是抓鬼大师钟馗，还有金光闪闪的神明帽，细节让人品味不完，很难想象居然是这样做出来的。这个纸糊最特别的就是有两个地方，就是说它的镂空程度啊，你看这里面有没有，也让这个做起来，一般木雕可能就没有办法这么立体。它不是一体成型，一在形成一这个二郎神的身体结构。做完料的话，可以穿这内衫内裤，哈，啊，包括这长袍，哦，一层层堆叠上去，啊，它做这些盔甲，然后混天绫啊，好，它这些飘带种种。看起来像是木雕的二郎神，没想到是用牛皮纸一层一层糊上去的。蔡成哲的神像不止衣服装备讲究。表情更是惟妙惟肖。当下要做这些神尊，伊的脸部表情，伊的神韵，啊，用我的面啊，啊去看咱家己这肌肉走向啊，啊骨骼的构造，啊这脚纹到底是安怎产生呢？念建筑出身的蔡成哲，从没上过一堂美术课。以 3D 列印开模，再依照不同神像决定用纸糊或纸刻技术，别以为这比木雕轻松，做到能供奉的神像要重复糊九层，得花上至少一年。我欠人家订单有没有？基本上下辈子还做不完。我趁着眼力还行的话，目前还行，赶快先做，我甘愿把它弄到坏，不要坏了都没有做作品。过去跟纸糊八竿子打不着边，长达26年，蔡成哲在台中经营法拍应收账款公司，全盛时期赚钱跟喝水一样简单。最高的部分发票开出去一个月都100多万，实赚应该在差不多50%左右。一般我们撤职5年之后就是要去检，哎，这个叫什么？哎，要去验车嘛。我车子没有在验车，因为没有超过5年，所以我换车的速度非常快，5年就换一台车，对，差不多。当老板的他闲来无事，想找乐子，公司阳台成了小型工作室，随手可得都是素材。无心插柳柳成枝啊，一开始就木雕嘛，然后雕了不成功，然后刚才就像你讲的，就心情不好出去抽根，然后想到我们配天宫的将军大将军的神像有没有？他是用纸糊的。就想说，要不然用纸糊看看。后来台湾公司这法拍屋公告的内容，纸张直接提来打。所以注意看，内底有在乎人的名，但别拍不出。啊，标的是对啊，拍不介绍咯，这第几次拍卖？卫生纸、宣纸，甚至金纸，你想到的，他几乎都试过。土法炼钢许久，终于找到纸糊天才。这水泥纸袋，啊，就是他还没有制成水泥袋之前的那个纸材，但你包数据被牛皮纸哈，它有大部分都会加一层蜡，它会让它有一些光滑，然后，哎呀，它还有做一些漂白的处理。像那些兵马俑啊、生命古堡啊，那能保存那么久，他们就是有天然的雄厚。
加热有还有一个好处，就是一般的细菌它高于60度，一大部分的细菌它就会死掉，它就不会长菌，那不会长菌就不会发臭。纸不是拿来就能做，需要浸泡一个月，中间还得每天换水。蔡成哲遵循古法，不靠机器，坚持天然烘干，才能延长保存期限。你再怎么用力，它不会服帖。像你刚刚那个就很对。那你如果假设这个还没有全浸泡好，那你有浸泡过的嘞？你一贴它这个温度，小时候都没有在家里啦，放学回来就是在庙口玩，太晚回来，妈妈爸爸就会拿着棍子去庙口找。我从小看到大，对这个神明一些感觉啊，他的一些表现，那个神韵，会特别有那种说不出的一个印象在。从小住在离庙只有5步之遥的地方，蔡成哲冥冥中注定要为神明服务。法拍生意每况愈下，他干脆收手。7年前做兴趣的纸糊成了全职工作。蔡老师在搞的时候，我是甲伊讲，你若有迄心要搞，你就是爱甲封咱第一代。哦，因为咱第一代头是嘴开，目睭会叮当的，七孔拢有，算有七孔就对啦。伊个嘴上面、目睭拢叮当，耳仔拢有孔嘛，拢有叮当。用纸糊做千里眼、顺风耳是配天宫的传统。现在要找到会的师傅已经不多了。人有啊有迄心，因为伊啊过几啊队，当下拢无合。啊，然后我啊就是过一队，我才甲讲一队差不多。一抓二头三木四脚五金，好，它这个排序是说。我们只做的神尊啊，哦，那一宗教神尊啊，他入神会比较快，啊，他入的神，他的神位会最稳最强。你要去了解他的一些构造，然后他有一些他的故事啊，不然你只是取他的形而已，你没有得到他的精神。别以为纸糊的就不够坚固，蔡成哲对作品有信心，放话能撑600年。这巡捕啊，如果神尊老师要出巡，要上桥要紧，他还是会有碰撞啊！你不可能出去要紧，我都心里怎么马尾啊一破，我的东西可能不是很漂亮，不是很精，我不是学本科系的，可是它的结构、那个强度是我引以为豪的。真的？哎呀，因为我是跟对嘛，因为你一间厝吧，起厝你一定要起万年久的人要住嘛。做了几年，开始获得肯定，逐渐打开名气，作品价码水涨船高，一度让他迷失方向。一对不用家具，那时候应该是20-30万，对，那我就一年当中就做了10对，那就200-300万了啊，其实好谈嘛，哎呀，我做好谈，然后做完之后，我后来就是做完已经完成了哦，我就把那些作品都把它销毁掉，因为那已经不是我的初心了，所以我现在有些。转变就推广，不一定要是要我的作品，你可以教学演讲，然后才达到这个推广的部分。一根毛发的一种一个角度变化而已，哎，这么精细。对，服这个就要有时啊，咱一个坐的拢一定要给伊完成嘛。嗯，还有。哎呀，3个小时，2-3个小时有。对，会忘记吃饭了。哦，这有可能，真的是会这样哦。对对对对，哎呀，哎，别给讲出风啊。学生延续蔡成哲爱糊纸如吃的精神，就算投入所有心力，他也不藏私。即将失传的古法，更多人学习才能被延续。台湾人就是你要拜师学他才肯教你。你不拜师还是不入他的门，他就不教你。我都把我一些失败的、成功的一些步骤过程跟大家分享，这没什么啊。就像老师说的，如果你如果人都不在了，那你唯一留在世界上的是什么东西？哦，像我们没有结婚的，可能就没有小孩。那我就觉得，那我唯一回来就留在世界上的，可能还有一尊可能神像啊，或者什么东西这样。我们平常就老师在教，就是说，哎，你就要心性，你要自己，也就是说。相由心生，你就这样子嘿下去糊你想要的神像或是那个
生命。那我真够是做歹的啊，啊就是脾气暴躁。咱这植物含咱这个，要哪讲含静坐，啊像写毛笔字啊是弹钢琴，拢有异曲同工之妙。比讲我们在当下可以自己去修身养性。那你现在长得比较慈眉善目，你自己有这样觉得吗？哎呀，大家都忙，大家真正大家都安尼讲啦，啊我是刚刚我拢感官啦。是他创作了神像，也是作品形塑了他。把兴趣跟职业结合，蔡成哲找到了人生最快乐的事。有朝一日，他更希望让世界透过纸糊看到宝岛，认识台湾。